大家晚上好，欢迎您来到无设计芙蓉出水主题品牌新品发布会。我是无设计创始人兼设计师田角。接下来为大家介绍一下无设计。无设计呢是由几位年轻的设计师于2016年12月份创立的设计师品牌。它的主营产品呢有家具、家居产品、皮具和珠宝首饰。无设计呢是隶属于沈阳市无一装饰设计有限公司旗下的原创定制轻奢设计品牌。我们团队呢一共有4位成员，分别是我、刘晨、李静和王柱。我们4位成员呢都有优秀的教育背景，并且拥有丰富的产品设计经验以及家具设计经验。相信我们一定会为您带来完美的产品。为什么我们起名为无设计呢？从无到有是一个过程，万物皆是一个从无到有的过程。我们起名为无，即我们的设计要从原点开始，从核心，从最初的想法开始。我们无设计的设计理念呢是改变生活。没有人喜欢一成不变的生活，每个人都希望自己的生活多加一份活力，多一点改变。那么您生活的改变就交给我们无设计吧。下面请您收看无设计首支宣传广告。就在您收看发布会的同时，我们的官方网站也已经全面升级。原有的旧 Studio.cc 已经全面弃用。我们全新的官方网站为 3w.landdesign.com。全新的官方网站采用国际标准的安全加密协议，为您的浏览和购物提供了一层安全保障。对于家具的材料，相信大家首先讲到的是木材、金属、塑料等等。我们无设计呢，对于家具的材料的运用进行了深入的研究。大家有没有想到过，混凝土和金属会擦出什么样的火花？在建筑上，金属一直都是服务于混凝土，用于加强混凝土。那么，我们无设计将这些加强于混凝土的金属结构移出了混凝土，将它变成了外观构造。那么接下来，我向大家介绍福系列家具。那么我们这组家具为什么起名为福呢？金属跟混凝土的搭配，营造出了一种悬浮的立体感，同时单薄的金属跟沉重的水泥相互钳制，形成了一种良好的生态体验。下面让我为大家来展示这组家具。本组家具一共6件，分别有
布艺沙发、落地阅读灯、茶几、电视柜、衣架以及落地钟。我们的落地钟在钟摆连接部分采用了透明设计，这样在日常生活中使用的过程中，它的钟摆就会像悬浮一样来回摇摆。同样，电视柜和衣架的混凝土部分同样采取了悬浮式设计。沙发的扶手和混凝土同样采用了悬浮式设计。我们的落地阅读灯采用了多段式设计，可以自由地调节角度。接下来是几组实景模拟图片。那么我们福系列家具的定价是怎么样的呢？我们的茶几定价为人民币1299元，沙发定价为4999元，电视柜定价为2099元，落地灯定价为1299元，落地钟定价为1299元，衣架定价为1299元。我们的产品预售还有众筹上线的时间为2017年2月12日。预售及众筹具体信息稍后将会更新在官网，请大家届时留意查看。我们的首批出货时间为2017年8月31日前。再次感谢您收看本次无设计芙蓉出水系列新品发布会，谢谢。